狗。有人。我拿了钱。你要钱干啥？我要钱自然有我的用处，我要钱还用给你打报告啊？天天要钱，天天要钱，一天到晚看不着人影。有点钱要么买鱼，要么钓鱼，没有。给你脸了是吧？我操，牛逼！问你要点钱怎么那么费劲呢？我的事啥时候轮到你管了？我都说到3，快点！1，霸气外露。输什么输？全拿来！给你要点钱，磨磨唧唧，磨磨唧唧，你是不是有钱头了？去把雕像给我放车上来。快点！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快点！你别笑。老公，你要钱拿走，我花啥呀？你花屁呀！滚！牛逼！